如果说我想和你虚度这时光，会是怎样？也许我会把那些好听的故事都挂在树上，还会把我们的果实都赠予山水，让它见证两个不离不弃的人。如果说你陪我到清晨到黄昏，会是怎样？也许我还有更多的故事要对你讲，还会把那些未曾浪费的光阴全部都给你。